大家好，欢迎来到 MAR TV。 在今天，燕云台终于正式官宣定档了，将于11月3日迎来首播，由唐嫣、窦骁领衔主演，佘诗曼、金超、谭凯、刘奕君联袂主演。这部剧是一部大女主剧，以辽朝最著名的萧太后的传奇一生为故事主线，讲述了宰相萧思温与燕国长公主的幼女萧燕燕自幼与韩德让青梅竹马，却因命运的捉弄成为了大辽耶律贤的皇后。在耶律贤驾崩后，奕欣帝年幼，萧太后代理朝政，她力推众议，推行新政，完成辽国从原始部族到封建王朝的汉化过程，促进了契丹和汉人的融合。燕云台将于11月3日首播，记得订阅我们哟。